你以为一切太平的时候，猫咪的尾巴就这样火了。眼看着祸事越来越大，最激动、最担心的竟然是一旁的狗狗，就连路过的主人都没发现。好在最后火势越来越小，当时猫有种事不关己的状态，真是够淡定的。看着猫咪在自己的狗窝里，接下来狗狗的操作真是笑死主人。只见它先把后腿往窝里挪着，偷感很强，生怕被旁边暴躁的猫咪给抓包一般。最后缩进狗窝之后的狗狗，更是局促的找到一个小角落蹲了下来。这地位的高低也太明显了吧！主人特意给家里的猫咪开了一个小门，猫咪是方便了，哈士奇的狗头也方便了，这个小门也就能伸出个脑袋。哈士奇愣是给玩明白了，猫咪见状也是抬着手就是一阵吓唬，最后终于是拍到了狗头上。谁知哈士奇他不记打，接着又钻了进来。猫咪看在大家伙抬头不见低头见的范儿上，喵喵拳终究是没拍出去。猫咪在狗狗旁边一副无语的表情，着实搞笑。狗狗一闭眼就开始做梦外带打呼，给猫咪整精神了。这个谁能睡着？接着一记喵喵拳拍了出去，你还睡呢？你给我醒！